嗨，大家好，我的名字叫艾迪，我今年17岁了，是一名高中生，我是多米尼加人。多米尼加是一个具有热带风情的岛国，在这里你会享受到蔚蓝的加勒比海、高大的椰子树、柔软的沙滩、宜人的气候，还可以和多米尼加朋友一起跳欢快的美女歌舞。我最喜欢运动和读书。我学习汉语快要2年了，我想通过汉语桥比赛展示我的汉语水平，实现我的中国梦。谢谢大家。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学习中文的经历，欣赏多米尼加的美丽风景，以及首都圣多明各的有趣地方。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吧。我们现在在圣多明各著名的仿波堤，周末的时候你能看到父母带他们的孩子来这里玩。这里是看日落的最佳地点。现在人们的生活节奏越来越快，上班族和学生的压力越来越大，来这里欣赏风景可以暂时放松一下。多米尼加的天气太热，你可以买到很好吃的冰淇淋。接下来让我们去看看我个人认为是圣多明各最浪漫的地方之一——老城区。风景如画的街道和美丽的西班牙建筑使老城区成为美丽而热闹的地方。多米尼加艺术博物馆是外国人和当地人都非常感兴趣的地方，有很多东西可看，琳琅满目，有很浓的艺术氛围。老城区也有很多卖海纹石的店，海纹石被认为是地球上最稀有的矿物之一，目前只存在于多米尼加。最后我们一起去看看唐人街。我给你们讲一个故事，我父母是商人，他们开了一家杂货店。小的时候我看到有一个中国家庭开了一个炸鸡店，然后我还注意到那个腼腆的中国小朋友常常去公园玩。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之间的友谊变得越来越亲密，我会跟他的家人在一起吃饭，一起看中国的电视节目，我爱听他们说汉语，因为我曾经跟他们在一起度过很多美好的时光。从小到大，我一直都深深地受到汉语和中国文化的影响，我童年的记忆里有太多美好的回忆了。